老公反而不一样，我老公是累的时候他才会打呼，但是我觉得可怜的是压力大的是我，因为我老公只要一打呼，因为我都很晚睡，然后我很浅眠，我老公有一次打呼，他常常这样子哦，就是突然这样，我会吓死，我睡不着，我就听到他在打呼，然后他就突然停住，然后我想说，完了，他会死了吧？我就睡不着，这样说，我再摇一下。我整个晚上没办法睡觉，很累。因为呼吸中止症，为什么你们常常，尤其是另一半会听到，他会到一半突然停住？对，其实那个时候是我们身体的缺氧反应把我们身体叫醒。所以其实呼吸中止症，它除了我们讲的疲累，它有个很恐怖的是，它跟很多疾病都息息相关。它有些人发现呼吸中止症会引发高血压、高血糖。因为它让你在睡觉全身很放松，那我们要怎么把自己身体叫醒？你就是会弄像肾上腺素啦，或是交感神经把你刺激醒。所以你会看到，或者是这些病人，你问他，他会有一些说，哎，对我好像晚上有时候会突然醒过来，但他不知道他是因为打呼的时候低氧，氧气低到一个程度，你人没有办法快要我们所谓的窒息嘛，快要窒息了，赶快把自己叫醒。你反复在这种交感神经上下的情况，其实对身体是很大的伤害。对，我说的，如果真的这样走，也算福报了。不要了，又没有病痛嘛。